你相信有第三眼吗？你相信有神通吗？你相信有天眼吗？如果你要学习，如果你要了解，要深入的去探讨，我们愿意把这个秘密公开给大家。麻烦大家请转账到这个账号这里。骗你们的啦！被骗了吧？在玩什么？还以为我们是什么吗？神鬼吗？不过说真的，天眼跟第三眼是真的啊，真的存在的啊，这毋庸置疑嘛。只是说，这个地球上会有比较多的神棍这样子，他们是故意要骗人，是要赚钱吗？应该是要赚钱吧。然后是不是骗人，这个就不一定。有的可能搞不好他自己有一套系统，有一套课程，的确可以达到某一些水准，有可能的啦。但是有些搞不好就纯粹骗人的，也不一定。对。那其实这些事情，天眼跟第三眼都是存在的。那么你们可以不用再去拜什么老师什么，也不用去捐钱给谁，然后为了开启第三眼啊、神通什么什么的。因为我最近好像看了一些影片，然后就是有人为了要开启那个第三眼、开启天眼，所以就到处去求神拜佛、求老师。所以就是到处求老师，然后做一些很奇怪的事情，很没必要的事情哦。那些方法其实都是偏离轨道的哦，所以大家可以不用再太好了，大家可以不用再去花钱去找老师，还干嘛做一些很奇怪的事情因为我们知道该怎么做。如果你们需要、你们想要的话，我们愿意分享，让你们知道有什么方法可以开。但是我们不开班授课，我们也不当老师，我们也不当师傅，我们也不收香油钱，我们也不就连我们拍的所有影片，我们都连盈利都没有开，我们就是纯粹想要分享嘛。那不希望就再有人去找老师，像还愿一样，然后就是对偏离了轨道了，已经变成走火入魔了，因为有很多神棍的关系，发生过很多让人觉得负面的事，所以呢，就会有人觉得说，开第三眼、开天眼什么什么的，都是邪的，或是偏离轨道，或是不好的，会有危险的。那其实不是这样的。其实也是这样。其实也是这样。不是这样，也是这样。其实是偏离轨道，但也不全然是偏离轨道。我们来听听默默怎么说吧。其实是这样。我们想象说，什么第三眼啊、天眼啊，好多名词啊，什么阴阳眼、天眼，然后又有人编个地眼，然后又有慧眼、法眼、佛眼，哇，好多眼啊，天花乱坠，满天眼这样都是眼。那到底这些眼是干什么的？其实不就是我们这个生命体本该具有的能力，就把它找回来，不就是这样吗？对啊。那这个生命体它的功能其实很强，只是我们用到的很少，只是这样而已啊。那再来说什么眼，然后是什么特异功能或者神通，其实它没有那么复杂。今天如果我们用苍蝇的角度去看世界好了，然后同时在我们面前，哇，有几百个画面这样子，那对于我们人类来说，是不是神通还是特异功能什么？其实那不过就是另外一种视角去看待世界，另一种视角而已。那这样会有什么很特别吗？其实不是什么神通，不要把它想得太对啊，不要把它想得太复杂，没有那么复杂。只是我们用不同的视野、不同的视角去重新看待世界，就是这样子。它不是一个很复杂的事。我们平常太聚焦于这个物质世界，所以以至于我们某些功能并没有使用到。那我们现在改变一个方式去看待世界，然后某些作用产生的作用，这样它本来就是我们有的，而不是学来的。对啊，不是去学到一个什么新功能。对，我们不是学到开了第三眼学了什么，而是我们本来就与生俱来有此功能。对啊，只是没有被使用而已啊。对啊。那为什么就有人说开第三眼那些天眼那些很危险啊？危险的其实是在于我们从小被教育世界是长这个样子，那我们也相信说我们存在世界就是长这个样子。万一在某一天我突然开启了某个功能，我看着世界不是长这个样子，我自己就吓死了，搞不好吓到每天睡不着觉，然后后来精神错乱这样，然后要送精神病院。它危险的是在这里，就是当你还没有把你的
观念开放到可以接受的范围，你不要去做这样的动作。它的危险是这样子，就是你可能会造成你自己没办法接受的事情。对啊，对啊，你不愿意看到那些能量什么，那你就不需要嘛，不需要去，但是这个话说回来，又没有危险的原因是，其实当你没有准备好去看某一些世界的生命体，其实你是看不到的。比如说，有人说阴阳眼。那有人不愿意去看到什么鬼魂啊什么之类的，其实当你不愿意去发生的时候，其实它并不会发生。那所以这个其实是你不要去强烈发出意愿，你要去看到，但是当你看到的时候，你又没有办法接受，你自己要先准备好你自己，然后你再去发出意愿，这个是比较正确的做法。那到底如何开启第三眼跟天眼呢？第三眼跟天眼一样吗？其实这么说好了。佛教有列出5种神通，然后我先讲一下，有天眼通、天耳通、他心通、宿命通、神足通，有5个通。那这5个通大概的作用，天眼通我们不用讲了嘛，就是眼睛能够看到不同的世界，然后也可以看到很远的景物，也可以看到很微小的事物。那这个就是天眼通。那天耳通就可以听到不同世界的声音，或听到很微小的微小世界的声音，像蚂蚁在发出的声音，你也能听到，那个叫天耳通。然后他心通就知道对别人在想什么，甚至知道植物在想什么，知道矿物在想什么，知道动物在想什么。那当然，大家会很直接想说，知道人类对方在想什么是一件很酷的事，我就可以掌握很多资讯，这个是一般的想法啦。那另外一种就是叫做宿命通，宿命通就知道自己过去未来的事情，这个叫宿命通。那当然也可以知道别人的。这个是宿命通。那你都有吗？这些功能其实我们每个人都有，不是只有我有。只是有没有用而已啊。另外还有一种叫神足通，神足通就是可以到神足嘛，足就是脚，那就可以像神一样的脚，可以到达不同的世界，往来于不同的空间世界，这叫神足通。那其实这个跟灵魂出窍也有关系。那整个这些通其实很多跟天眼，跟所谓的天眼是有关系的。也就是松果体，我们人身体在我们的眉心这里中心一直线进去，然后在头顶，然后一直线下来，刚好交叉的地方它有一个点在我们头里面，那个地方有一个器官就是松果体。大家可以去上网查啦。松果体一般是人类医学研究出来是会分泌褪黑激素，就是让你会想睡觉。那它的作用是这样子。那其实它另外一些不同的作用所以它会主要是可以分泌 DMT。我们有喝过死藤水 DMT， 在国外放心，在国外，没有台湾啦，不可能，我们不会在台湾的，不会。DMT 其实不是什么毒品啊，因为它本来就是我们人体会分泌的一种东西。对，人体自然会分泌的一个东西。只是说那个死藤水之后可以分享，你没准备好就不用去喝。也是一样啊，那个也是一样，需要准备啊，需要准备好你要心脏够强大。好，继续。那刚刚讲到的一些神通，很多是跟这个松果体有关系的，但是这个功能是对于一般人粗浅的解释能够理解，也有层次的分别。那为什么会有说什么有天眼，然后又有慧眼、法眼、佛眼什么这些分别？它差别到底在哪里？其实是没有什么差别，但是问题是在于，如果我是用我人体头里面的某一个器官而产生的功能，那就是必须我要有身体存在，我才有这个功能。这个就是所谓的一般的所谓天眼的作用。那这么讲好了，如果有一天我死掉了，不存在在这个世界上，我的灵魂离开了身体，但是我灵魂还是具有能够看到很远的景物，或者也能够看到其他景象、不同世界的能力的时候，那个作用从哪里来？身体都不在了，哪来的松果体？对啊，何来松果体啊？那如果不要说灵魂了，我们说非物质世界的一些灵，像神明啊、什么仙啊、什么高灵啊、什么这些，它不是物质世界的这种没有这种身体的，那它松果体在哪里？为什么它有神通？对啊，为什么？对啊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呢？那如我们一般很局限，就是把天眼的作用就归咎于松果体。那其实是没有错的，在我们这个身体里面，我们灵魂需要使用一些超感知觉、一些
灵魂出窍这些功能的时候，必须通过我们身体的松果体来达成，这是正确的。所以在开启这些能力的时候，就有了不同的层次。也就是说，我不一定要靠松果体我才能开发天眼。但是一般民间坊间就是很宣扬，就是如何利用我的松果体去产生天眼的作用，这个是比较快速的，而且比较能理解。因为后面的这个作用，它是如果不需要身体却能够产生这样的作用，甚至更强大的作用的时候，那个是需要心灵层次去的修炼，而不单只是我去把松果体开发出来，不是这么简单。对啊。那就有了2个不同的层次，但是我只能这样说，后者的层次就称为什么慧眼啊、法眼，这种层次是真正我们与生俱来灵魂具有的神通，而不只是这种身体的生命体。松果体只是我们这样的一个生命体，人类的这种构造，人类的 DNA 之下所具备的一个功能。这样，那如果你要开发的是更灵魂层次更大的功能，那个就要深入我们内在去修行，而不是只有开发松果体。那如何开发呢？到底如何做呢？怎么样让它开启呢？我就是要开启啊。好，我先讲身体性的好了。身体性的松果体，其实我们从小，这又讲到阴谋了。阴谋啊，就简单讲，从小就被控制，然后让它失去作用、钙化，以至于让我们没办法，在比较进化的情况下生活，我们也没办法去让自己灵魂更进化。把这个锁住，松果体是一个进化的大门，是一个窗户，把这个窗户关起来，把这个大门关起来，我们人就很物质化。这个地球的确是被这样控制着的。从我们从小注射的疫苗，从我们从小接受的教育等等，以后都会分享。然后连我们的食物、我们的牙膏，所有这些东西都被设计来把这个松果体给控制住、钙化。那其实开发松果体不需要说你什么修炼很高深的心灵什么，其实它需要的是你把那个钙化的松果体把它活化，只是这样。怎么活化？最基本的，我们不能吃，尽量不要去吃，有添加物的食物。尽量不要吃加工食品。我们要尽量吃天然的食品。很多加工食品里面的很多元素，像味精啊什么这些，都会封闭松果体。那尽量不要去吃这些加工的食品，吃天然的。我也很少吃啊，都没在管，就随便。首先，我们要防止它继续恶化嘛，所以我们要先吃天然的食物，尽量不要吃那些有加工的食物，不要吃有化学药品的食物。那再来就是我们使用的牙膏要改变，就要用那种无氟的。可是你不是说都没差？没差是因为我们可以开发后面那一段，我们直接精神提升到不需要。这是身体上面的，靠身体上面去开启第3眼的，身体上面的哦，还有分精神上面的哦。先听听身体上，继续。那我们不去把它继续恶化、钙化，然后我们多喝水，多吃维他命 C 等等，然后多吃有天然的这些水果，所以要挑能量高的。然后它就会慢慢那个被钙化状况就会解开。解开之后，当然它也不是说解开之后，如果松果体是活化活药的，但是我不会使用，还是看不到任何的现象，所以要会使用。怎么使用？这个使用就是之前好像在某一个影片有大概有讲解解释一下。我们太习惯使用我们的肉眼去感官这个物质世界，我们聚焦于物质世界每一个点，我们看到景象，我们就马上给它下判断。我们看到什么？看到什么？看到什么？我们聚焦于物质世界，就等于我们不聚焦于物质世界以外，就是这样。那我们要怎么聚焦于物质世界以外？那也是反过来讲，就不聚焦于物质世界。那简单的练习就是我们从最简单的开始练习。我们看一个物体，我们先把焦距对准一个物体看，但是我们心里面不要想那个物体是什么。比如说我看着一本书。那我盯着那本书看，但是我不要去想那边有一本书，不要管它是书还是什么。不要管它，这时候我们把焦距往内移到我们跟书中间的空间。任何一点都可以，接近一点也可以，远一点手也可以，但是手就是目的物啊。
手就是物质世界的产物，所以你要聚焦手，你必须要看你跟手之间的空间，而不是那只手。对啊，就看手，用手来练习啊，用手可以来练习，就看手你跟手中间的空间，去看那个空间，而不要看手。但是你看空间的时候，你也不要去很在意说，哦，我现在正看着空间，我正在看着空间，我正在看着空间，这样子也不行。就是很自然的把焦距移到中间的空间，然后就会发现一些奇妙的变化。没错，这个就是基础的开始。就是第三眼的作用，不要怀疑，不要世界上没有幻觉，不用怀疑，就是这样子。看到的真的就是第三眼的作用。然后我们生活里面，在我们做梦，每天做梦其实都是松果体，它会产生作用。对啊。我们做梦的时候，常常其实灵魂出窍，我们自己不知道。那这些都是松果体的作用。灵魂出窍分知道跟不知道。灵魂出窍跟分知道跟不知道，跟梦是一样的，梦也分清明跟非清明。对，那其实如果我们不要分成太细，我们不要去介意那个灵魂有没有出窍，单就做梦这件事就是松果体的效果。那如果我们能在梦中知道我们在做梦，这时候对于我们开发松果体是有很大帮助的。就是让自己尽量去做清明梦。那能记得醒来时候能记得梦境，这也是一种帮助。一开始就记录梦境，一醒来的时候赶快把梦境记下来。乔乔就有很好的这种习惯，每次做梦一醒来就会把梦境很详细的给它记录下来。之前现在已经懒了，顺其自然嘛。我现在都忙着剪影片来记录。也是啦，我都不管它了，因为没差。想要灵魂出窍，那就再准备，然后就再出窍嘛。那我现在没有很想出窍，就不一定要出窍了，不一定要记梦境什么的。对啊。刚刚讲的，我们不要去让松果体继续恶化钙化，然后尽量让它活化。活化的原因，活化的方式就是最好的方式就是去使用它。那刚刚提供了一个方式，就是当我们看一件物体，然后我们不去看它，我们去看我跟物体中间的那个空间。这个时候就是在使用松果体，它就会被使用，被使用的状态就会活化，不断的活化。你就常常做这件事，然后梦境里面，我们尝试在梦境里面记得我们在做梦，知道我们在做梦。这样怎么做呢？我们在睡前先暗示我们自己，我今天睡眠的时候，我能在梦中保持我的意识清醒，去暗示自己。我能在梦中保持意识清醒，我能在梦中保持意识清醒。我等一下睡着就会在梦中保持意识清醒，不断暗示自己。这个暗示就会让自己的潜意识产生作用，而在梦中的时候，你自己会在梦中惊醒，说：“我在做梦。”我在做梦哎，这个好像在梦里了，这个场景怪怪的。当我们感觉到我在做梦的时候，第一时间可以做一件事，把手拿起来看。把你自己的手拿起来看，并且动一动是 OK 的。我看过好几次了。当你有能力去把自己手拿起来看，而且可以自主的时候，这时候你就是在清明梦或者灵魂出窍。灵魂出窍超好玩的。可是我每次很快就回来，好像1分钟到2分钟的，它可以好几小时。1分钟2分钟其实也是很有趣的经验，也有很有趣啦，就是对啊。希望之后可以更久。以前我最喜欢的就是飞行的经验。我喜欢，我也有飞。我刚开始有灵魂出窍经验的时候，特别爱这种飞翔的体会，我就觉得好自由自在，好像超人或小鸟一样，就可以在空中飞行。我们之后再分享。好，那这个是身体层面的。这个是身体层面。说完了吗？身体的层面其实用梦境跟我刚刚说这个步骤就可以。那刚刚说这个步骤，你看手啊，或看一本书，看什么，它都有它这个效果。但是如果你想看到能量比较活跃的状态，你可能去看手，或者看一个矿石、水晶什么之类的，它比较它的能量场会比较完整，而且比较强，那比较容易看到。你如果去看一本书，你可能就看不到什么。一开始，身体的讲完了吗？身体的这样就可以了。一开始用这种方式。好，那精神面呢？还有另一种方法吗？精神面，精神面它是这样子，同样跟身体的有共通的地方，就是我们太聚焦于物质世界，也就是我们的焦点，
我之前有提过倒金字塔，我们要深入我们的内在。其实内在就是外在，外在就是内在。对，没错。我们不明白，我们往内走的时候，其实我们走到了更广阔的外在。我们不明白这一点，其实我们往内走，我们就会接触到更广阔的外在，也就是更广阔的空间、意识等等。因为一切都存在于意识当中，当然空间也不例外。所以，当我们深入内在的时候，我们就能去开启感知不同世界的大门。这个是一个逻辑性的理论，但是我们要如何深入内在？反过来说，就是我们不要太聚焦于外在，我们不要太聚焦于物质世界。为什么有人打坐可以开发出第三眼？因为他不聚焦于物质世界，他把感官全部关起来，他就往内看。其实打坐作用，打坐冥想，它的作用最大作用就是这个。那跳舞呢？跳舞你可以聚焦身上的韵律感，身上的感觉。甚至是那个流动，最好是聚焦于那个流动，就是能量的流动，能量，所以还是打坐好吗？还是打坐好，所以如何开发精神性的这个第三眼，打坐是一个很好的方式，但是打坐有这个就有跟冥讲到，想不一样，打坐跟冥想不一样，冥想是打坐是。冥想跟打坐其实可以有一点区别，打坐其实它是很单纯的，冥想却有很多种不同的方式。冥想你可以听音乐啊，你可以看着一个图腾啊，你可以有甚至一些观想、一些想象啊，都可以，或者注意你的呼吸啊，这些都是算冥想。那打坐其实它是一个很单纯的，就是打住你的思想，安住在那个没有思想的当下。那其实不用去把思想消灭，而是你只要看到思想，思想就不是你。那你不要去跟着思想随波逐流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怎么样做？就是当我看到我一个念头跑起来，比如说好热，我正在打坐嘛，我觉得好热。这时候你看到那个好热的念头，你看到它起来，你不跟随它，然后它就没声音，就不见了。这个念头就没了。当然会有下一个念头出现，同样的情形，你只是看而不要跟随。如果你不是这样的话，你跟随它就会变成好热还要做吗？要不然先开个冷气再做好了。奇怪，我先抓一下。对啊，我电费缴了没有？冷气到底能不能用？其实不一定要用冷气，我买把电风扇应该也可以。结果坐在那边一直想事情，哇，一直跑，你就跟随它一直走。这个就是你被思想拉走了。我们打坐就是你看到念头起来它起来灭掉，起来灭掉，起来灭掉，它拉不动你的时候，就会有一个瞬间产生，就是它拿你没辙了，它就算了，它就不讲了。如果不讲，那个时候发生没声音，没声音了，脑袋没声音了。我是说我这个没声音。你是这个共识现实，共识性，共识现实就是共识性。当你脑袋没了声音，然后停在那里的时候，那个叫做入定。在打坐来说叫做入定。入定也有很多种不同的层次，但是所有的神通都是从入定开始展现的。所以因为那时候你看不到物质的感官，也看不到思想。平常我们打开眼睛就会看到外面的世界嘛，那我们闭着眼睛就没世界可以看，那就没东西可以看。这时候我们还可以看到我们念头跑来跑去一直讲话，然后等那个念头你不理你停掉的那一刹那，你会定在那里，定在那里，你到底看到什么？什么都看不到，但是你还存在着。这时候就是开发你所有神通的一个最绝妙的时机。哇哦！所有神通会在那些时候展现出来。你什么都念头都没有，就眼前啪，然后跑出一个不同世界场景。这是哪里？但是我们在打坐当中，我们不要去跟随它，不要分辨它，就是你看到就看到了，看到就看到了。你不要去想说，这是哪里啊？好酷哦！哇，怎样，不然它很快就会消失了，然后它就不见了。你不要去管它，你就继续看。那我们继续看下去，没错，你就纯粹的看。那有听到什么不同世界的音乐妙乐传来，听到天籁之音也不要管它，就听，也不要管它。这时候你的超感知觉就被开发出来。这时候你把这样的一个感觉，你能带入我们行住坐卧平常的这种生活里面。当我在走路的时候，我也可以不带有任何想法，我就单纯散步。这时候你的超感知觉可能就可以被打开，然后你就感觉
周遭空间不同了，嗯那你就有了第三眼，有了超感知觉的作用。嗯，这是一个起步，之后还会有很多更深入的东西。还会有。嗯，那我们要讲的东西很多，也不知道记不记得。应该是这么说，我也不知道能把大家带到多深的深度，因为大家得自己去体会。像我们讲了这些，讲完了这一集很短嘛，讲完就算了，就结束。那个听的有看到这里的人，不管是正评或负评都可以留言。我们想要了解一下，就是我们把大家带入多深，或是你们有什么问题也可以问我们，我们能回答就尽量回答。就是如果未来很多人看很多留言，我们就能尽量回答就尽量回答。就我们就是单纯想要分享这些讯息嘛，想要分享给可能有需要的人知道这样。其实不管是身体性的，或者刚刚介绍的精神性的这种开发也好，它的有一个共通点，就是不要太聚焦于物质世界。当我们太聚焦于物质世界，我们就只能看到物质世界所呈现的那一面，而忽略了物质世界以外其实有不同我们能看到的实相。对啊。我没有嘴巴。这一集就说到这了，因为我觉得大家可能需要回去消化一下。消化一下。好，拜拜。